不是你也怀念起那纯真年代？生活里大部分是快乐，没有什么伤害。躺在床上发呆，呼吸开始变得无奈。嗨，我们说的大同世界应该是不会来。哎呦，彼得，不要再为父亲持枪说愁，你这么做只会让你的心境越来越丑。但每次看到这个世界上阴暗的角落，我的脸不知不觉开始臭。Yo， 得不到的可以用抢的。如果没办法抢，还是可以用干的。但是很多东西我们根本没办法抽，就像很多人想减肥，可是不太可能说瘦就瘦。举凡政治、经济、民生、卫生、体育、娱乐和我们的未来，社会处处都充满着问题还有挑战。大家一起好好想一想应该怎么办，难道你看不出问题吗？这应该是很明显的一个问题吧。人类越来越自私，我们良心渐渐被边缘化，很多人说的做的通通越来越不像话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上了年纪的人，其实今年不过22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事业有成的人，其实八字还没一撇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看破红尘的人，其实我还深深爱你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啥都知道的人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错了。小时候爸妈教我们做什么事情都要诚实，吃苦耐劳，还要有乐于助人的良知。虽然大多的父母都是这样教孩子，但是我们社会并不是这个样子。就拿我住的维吉尼亚当个例子好了，这几年疯狂杀人的事件不断在发生，有时候胡思乱想，下一个死的就是我，看到报纸都会说一声我的恐怖。而2007年有一个 K 校的韩国人在 BT 校园里面枪决了32个人，听到这个消息我大骂了一声干，我朋友的朋友就是死掉的其中一个。2009年初有个中国研究生，他好端端在那里喝咖啡，说是吃那10块，他的头突然被砍下来，因为爱他的男生他根本就不喜欢。想想真有那么严重吗？这一切应该没有那么严重吧。人类越来越猖狂，我们人心一直不断腐化，很多人说的做的通通越来越戏剧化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上了年纪的人，其实今年不过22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事业有成的人，其实八字还没一撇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看破红尘的人，其实我还深深爱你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啥都知道的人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错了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上了年纪的人，其实今年不过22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事业有成的人，其实八字还没一撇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看破红尘的人，其实我还深深爱你呢。喂，讲的好像我是啥都知道的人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错了。总而言之，你和我大家一起来加油，虽然我们都知道说的总比做的还多，那我就不再啰嗦，反正世界上每一首老舍骂的其实都差不多。多一点爱，多一点和平，挂在嘴边说是个男人就要开始做，不要只是说有。多一点爱，多一点和平，挂在嘴边说是个男人就要现在开始做。